小朋友们，你们好呀！猪猪侠的故事时间马上就要开始啦，快快竖起你们的小耳朵，一起收听吧！第26集，半途而废。哇哦，菲菲，没想到你还会跳芭蕾呀！啊，菲菲，你有没有摔痛？每次都是同一个地方跳不好，哼，我再也不想跳舞了。菲菲，你已经努力练习了那么久，现在半途而废多可惜呀！嗯，半途而废？哼，蜘蛛侠，连你都说我跳到一半摔倒像废物一样，我再也不学跳舞了。哎呀，我不是这个意思啦。菲菲，你误解半途而废的意思了。你别哭了，我现在就带你去看看这个成语背后的故事。嘿，超级棒棒糖，快来帮帮忙！啊，现在我们已经回到东汉时代了。哎呀，我的脚！菲菲，你没事吧？哎呀，这位大哥，你怎么走路不看路呀？抱歉，抱歉。我一心只想赶路，根本没注意四周。这位小姑娘，你的脚还好吧？一点都不好。哼，我说大哥，你匆匆忙忙的是要去哪里呀？抱歉，小姑娘，我叫乐阳子，因为在外游学一年，实在是想念家中妻子，所以回家路上就有点着急。啊，对了，我的妻子略同医术，可以帮你检查一下。呵呵，太好了，菲菲，我们先去大哥家休息一下吧。来，我扶你。夫人，我回来了，快开门呀。啊，相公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我都在外游学一年，实在太想家了，所以便回来了。相公，你随我来。猪猪侠，月阳子的妻子怎么好像不太高兴啊？我们先跟过去看看吧。相公，你看看这半匹绢帛怎么样？这半匹绢帛成色上等，摸上去轻薄柔软，夫人真是一副巧手啊。夫人真是辛苦你了。哎，夫人，你拿剪子干嘛？娘子夫人，你怎么把绢帛给剪掉了？夫人，那半匹布是你很辛苦才织好的，你为什么要剪断它呢？你把它剪断了，从前的努力不就全都白白浪费了？相公说的没错，这半匹布是用蚕丝织成的，蚕丝很细，必须一根丝一根丝地积累起来，才能织成一寸长，最后才能织成一匹布。就像相公读书学习积累学问，应该每天获得新的知识，现在你半途放弃学业回家，跟我剪断布匹又有什么区别？哎，夫人，你说的对，我确实不该半途而废，我这就返回学堂继续完成学业。猪猪侠，后来月阳子怎么样了？月阳子离开家继续去完成学业，一连七年都没有回过家呢。哇，月阳子真是好样的。猪猪侠，跳舞也不应该半途而废。嗯，我现在就去练习。菲菲，练习我们先放一边，你的脚可等不了啊。啊啊，我的脚啊。菲菲，我现在就带你去医院。哎呦，时间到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分享到这里啦。想知道下一次我会讲什么故事吗？小朋友们一定要继续关注猪猪侠的频道哦。说好了哟，拜拜。